今天是快乐炸鸡局。Hello， 我是蓉蓉，今天是快乐炸鸡局，然后还煮了一份泡面。炸鸡我点的是3拼口味的，一个蒜香酱油，一个甜辣，还有一个蜂蜜芥末。你们最喜欢吃什么口味的炸鸡呀？蜂蜜芥末味的。太爽了！我还握了2个鸡蛋进去。你们最喜欢吃哪个部位的炸鸡啊？蒜香味特别浓。我最近都没有剧看了，你们有没有什么好看的剧给我推荐一下？表皮鸡就是很脆。这个蛋是完整的。
太香了。最后再来一个辣蒜的结尾。它这个是有实打实的蒜末在上面的。好啦，我吃饱啦，剩下的我就放冰箱里头，就明天吃喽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不要忘了关注我，我们下次见吧，拜拜。